从小在外公外婆家长大，外公算姻缘奇准，我特别相信外公。虽然我到上大学还没谈过恋爱，但我一点也不慌。每天忙着自己的事情。后来才知道，这姻缘是追着我来的。我出生在南方，我那很忙又恩爱的父母，想我在家门口选所大学，可我外公说我的姻缘在北方，但我都没听。我考进了隔壁广厦的大学，自小都是外公外婆带大的我。父母很忙，没时间带我。他们每周过来看我一次，每次停留时间很短，留下点东西，看看我便走了。外公说我父母关系很好，彼此很恩爱。但是我与父母不亲，无论什么事我都不找父母，只找外婆外公。我父母乐得清闲，可等我大了，他们见我只与外婆外公亲近，对他们与对亲戚没两样，他们觉得很不是滋味。高中时不顾我意愿，强硬把我转回到他们家门口高中，希望我就在他们家门口选所大学。家门口十几所大学，有九八五，有二
什么关系都应是自然而然的，不能刻意。出发前，我外公一不舍，广下很大，人才很多，小城市的状元，在这里就是普通一员，很快我便名誉状元，但到了大三，我却引起了一阵很大的轰动。无他，我拒绝了大一新生柳如烟的表白，还从没有男孩子拒绝过他的表白。他是我们学校著名人物，一因他家世，他是柳家三小姐，据说他的一块包可以顶上几辆不错的小汽车。二因他的丰功伟绩，入学一年换了十几个男朋友，与他相识特别偶然。我们学校很大，从教学楼到宿舍要走很长的一段路。我买了一辆自行车作为代步工具。 我个子高，便选了一个型号较大的，速度快，带后座。那天我从7号教学楼出来，恰好看见一个女生一瘸一拐，我便停下车问她怎么了。她说走路看手机没注意，摔了一跤，崴脚了。我问她住哪，她的宿舍楼与我的宿舍楼很近，我便提议带她一起。她先是吃惊，见我表情平常，一脸不算是的样子。她试着坐上了后座，我一用力开启，她身体一晃，突然抓住我的腰，险些二次受伤。我把她送到地方后，调转车头就走。她在后面喊：“同学，你叫什么名字？”我大声回答：“雷锋。”然后我就把这事忘了。对我们南方人来说，真不是什么事。 想起这事，还是因为论坛里的一则寻人启事。二八自行车上，白色体恤男孩带着柳家三小姐，行驶在校园。古典唯美，柳三小姐在图片下问：“谁认识这男生？”下面一溜回复说：“像这个的，像那个的。”我室友也看到了，他是柳小姐的粉丝。这不是我们几波打码，你什么时候把柳小姐搞到车上了？我不知道她说啥，她把电脑界面转给我，我一看乐了，那用力蹬车的傻小子确实是我，这事啊，我都忘了。我便简简单单把当天的事情和室友说了，然后又继续忙自己的事情。我再调一个小程序，就差一点，他就能给我带来5位数的收入。英雄救美。 美女要以身相许，柳三小姐在我宿舍楼下，我正好经过，她看到我就走上来拉住我的手，可怜巴巴的说：“给个机会让我了解你，我想都没想，直接拒绝。”然后急匆匆的就进了宿舍楼。我昨晚接了一个紧急任务，做一个测试程序，做好了有1万，我可没工夫搞情爱。室友知道我拒绝后，瞪大了眼睛：“你知道那是谁吗？那是柳三小姐。”我一心改代码，没理她。她在那里拿着手机手舞足蹈，然后直接把手机对到我脸上，给我看柳三小姐的正面照，很像明星。那一刻我确实惊讶了下，我对室友说：“长得是不错，我忙完先。”然后不顾室友的唏嘘。 全力投入到调试中。3天后，看着入账的1万，我嘴裂开了花。室友还没放弃，见我不敲电脑了，便给我说柳三小姐的各种。室友说她是广城柳家的，她家老有钱了，她很聪明，靠自己考上的我们学校，而且她还是校花，能和她一起上大学，是我们普通人的荣幸。她什么都好，就是她妈有点不太友好。她妈送她上大学的时候，当众嘱咐她读书期间不许谈恋爱。她的老公只能是圈内人，她的婚姻必须是联姻。她长得那么美，哪怕与她牵个手，这辈子也值了。可你却拒绝了她，她还想继续说。我打断了她，不给谈还谈那么多，我的手很贵重。 不是谁都能来签的，最起码他得干净。以前他脏，不脏吗？我趁他滔滔不绝的时候，查了下柳如烟。刚刚做好了个关联图，我用手机转给他，一共3组：人手上的细菌种类图、经手传播的疾病图，以及柳如烟与食鱼的男生牵手照片列表。室友的眼睛直了，直接不说话，这才对吗？干干净净的女生不看，为啥非盯着一个垃圾？几天后，我火了，我低估了恋爱脑的愚蠢度。室友居然把我做的关联图。 转到了暗恋柳如烟的群，一群母胎单身的男人在那里分享心路历程，彼此支援，盼望都能成为柳小姐的男人。然后这张图就以指数级的速度扩散到全校，柳小姐名声受到极大损害，不仅如此，据说现在她走到哪里和她擦肩而过的人都会不自主的避开，怕碰到她的手，而围在她身边的人也增加了洗手的频率。然后我被约谈了，辅导员把投诉信甩到我面前，胡闹，有你这么侮辱同学的吗？我垂着头不吭声，心里想着这是哪个王八蛋干的，你做错事不知悔改还要骂人王八蛋，辅导员怒极对我大吼，我这才反应过来，把心里话说出来了，我马上换上笑脸，导员，我错了，您看我这不是学傻了。
我带他去做了第一件事，就把他的微信删除。是的，不是拉黑，是删除，债务已了，不会影响将来的考公。
就是有点
脏，怎么办？我看着他放在桌子上的手，白皙白皙的，很美。但一想起他拉过那么多男生，就犯膈应。我的目光从欣赏到恶心，让他警戒起来，把手快速收起，放到腿上。他好像看懂了我想什么，然后说：“我不知道人生里会有一个你，否则我不会去跟那些男生。我就是与他们拉过手，连亲吻都不没有。我只是想刺激一下家里人，你就当我是与人握手。”真的，我有点不信。你那里呢？我知道很多男生即使不亲吻女生，也不妨碍和女生上床。他脸红透了，嘴巴急切地说：“一次也没遇过，我还是处呢。”他来这么一句，让我差点没了。我就够直接了，结果他比我更直接，我震惊不已。他继续说：“但是你也知道的，我妈说大学不给谈恋爱的，我就是气不过，上了大学还管这管的，只是装模作样给父母看的。但感情这事不是儿戏，伤人伤己，甚至会出人命。明知道与人不可能，还去辜负人，我做不到。我也曾想过，如果遇到一个男生，他不在意的话，我也可以尝试谈一次短暂恋爱。但接触了十多个男生，每个都是牵手之后就不想下一步了。我觉得我再进一步就完大了，怪不得那天约会，他动不动脸红，一副清纯模样，他是真的纯。可以与我谈恋爱吗？以结婚为前提的那种恋爱。”他渴求地问。还有一个条件，满足了就可以。他表情立刻兴奋起来，说什么都可以答应，先领证后恋爱，俗称先婚后爱。说完我心脏咚咚地跳，关他美颜我没心跳加速，这回加速了，怕他拒绝，恐惧令人心跳加速。他想了老半天才说，我没问题，但你不害怕我性格不好，你连事都不是就要我们许诺终生了？我怕你会后悔。原来他想的是这个呀。我美美的笑了，心脏的速率也降了下来。我说放心吧，我不会后悔的，我外公看啥都准，尤其是看姻缘就没错过。我不信他，也不信自己，我只是信看一次姻缘就收别人十几万的外公。外公说过我婚姻美满，见我如此轻松对待，他也笑了。当天我们请了假去领证，他偷偷拿户口本时还差点被他妈发现。领完证，我第一时间把结婚证发给了外公，他给我回了三个大拇指。接下来我收了他所有能拿出来的钱和我的钱合在一起，在我们学校附近的小区定下来一个大三居，132平。交钱的时候他眼睛都直了，我的钱比他的还多些，他父母给他的是卡，怎么花都有的那种，我还不想让他用卡，怕惊动了他父母。我俩结婚这事家人方面只有我外公知道，他问我你是富二代，我摇头，普通老百姓的孩子，这些钱是我自己赚的。他更惊讶了，你怎么赚的？我无语地看了看他，现在还不到告诉你老底的时候。我也没问你。他笑了，我名下有个小公司，现在姐姐代管，等我毕业就由我全权接手。他掏出了一只来交换，我压根不接。订好房子，我们又开始着手装修事宜，计划简单装一装，房子是二手房，他的意思是买新房。我没同意，我说我是打算很快要孩子的，新房要等三年，我和孩子住哪？听到我把孩子都计划什么，他也是一惊，不过想想都结婚了，就那样吧。我问他，你也这么想要孩子啊？他的脸瞬间发烫。很快我们就把房子钥匙拿到手，他当天特别勤快，雇了小时工把房子里里外外都收拾了，窗户擦得特别亮，站在窗前可以看见山，风景极好。当晚他拉着我去进的商场，扫荡了床垫子床单，半个月后功夫房子就收拾好了，很温馨。准备动房时，他拿出了一纸协议，很简单，如果我们感情破裂离婚，房子归我，所有孩子都归他，并且我要配合他把孩子改为他的姓氏。我拿着协议看了很久，疑惑地看着他，我高度怀疑你，柳如烟，你与我结婚是为了骗我跟你生孩子，你真正想要的不是我，而是孩子是吧？他直接坦白，不是，我是看你长得好看才动了生子的念头，特别想看看把你的基因与我基因合起来会怎么样，一定很好看，应该是各种好看，但无论怎么好看都是从我肚子里爬出来，我不可能让给任何人。与你结婚是这样，与其他人结婚也是这样。我仰倒在沙发上，让我想想。当天我们同房没同屋，第二天一早我神情轻松把签好的协议递给他，他拿着协议手都抖。他点了外卖，我们围着吃了，吃完检查屋子看看还需要什么，我却带他出门。到了公证处，他才知道我想了一夜的结果是给他的协议加码。我说这相当于把一把剑悬在头上，时刻提醒我若有违约我将失去什么，若不想失去就好好疼老婆。忽然柳三小姐哭了出来，说我其实人很好。回到房子里，我们洞房花烛夜了，我们都担心出现不和谐的情况，结果老天爷安排我俩型号无比匹配，相互体验十分好。你胆子可真大，说结婚就结婚，连试都不试试，就不怕我不行？他躺在他怀里，我搂着他，闻言我亲了他嘴角一下，再来一次吧，刚才那次像假的。什么？在他的惊愕中，我把嘴唇移到他的嘴唇上，很快他就反客为主。我结束的时候他都快断气了。我那个粉过他的室友和那个度假屋女老板好了，他给我们讲过，他说时长不重要，次数更重要，这样更容易拿捏女人。我们都不懂他在说啥，他演示了下活塞运动我们才懂。我与柳如烟第一次的时候，我们在那里尴尬了半天，我发现即使我学过解剖，但真的现场演练脑子就像没了一样。当时他羞得要死，怕他嫌丑，结果他喜欢的不得了，他的情绪感染了我，让我忘记了多长时间。第二次我心里想要比室友厉害，窃喜的同时又鄙视自己在这里搞竞争可真坏，但是真的忍不住。我和柳三小姐过上了没羞没臊的生活，我基本上没怎么在宿舍住过。婚后三个月室友们发现了端倪，我也没隐瞒，如实告诉了他们，他们无比震惊，不敢相信我这么大胆，表白当天就领证，连处都没处，像个赌徒。我没和他们说我外公的神奇以及我对他无条件的崇拜和信任，我只是拿出协议一闪，房子归我，孩子归他。请问我们若不适合离婚，我会损失啥？你们说与他拉个手都值得，我这连睡在药仔更值得吧。不过我也傲娇地提醒他们，别学我闪婚啊，我有我不怕的底气，你们学不来的。一挂十几万从未出错的外公，你们有吗？靠自己赚几百万的能力
你们有吗？女的有钱又好看，还能主动找来的，你们有吗？我没脸没皮的在心里夸自己，惹得好几个室友集体翻白眼，其中一个眼神恶毒，我当看错了，毕竟我确实太幸福，遭受点羡慕嫉妒恨也正常。这边我和柳三小姐继续没羞没臊，我们都没有避孕的想法，一边尽情享受夫妻亲密的快乐，一边期待着孩子到来，抱着孩子参加毕业典礼，我觉得很酷。他则认为他妈若发现他已婚，难免会做，有个孩子买一送一会降低他的应激程度。他继续说，都想要孩子，那就互相配合呗，但若有了孩子便要发挥他最大的价值，孩子不是东西还价值，态度要端正。我笑着摸他头发，他抬头吻我，亲不够，新婚都这样。我很理智，可没一会就被他亲迷糊了。我们是在他大一开学不久结的婚，直到他大学毕业也没怀上，他没在意，我却上了心思，偷偷挂了男科的号，检查一切正常，让对方也查查吧，如果也正常那就要放宽心态了，孩子这事吧也讲究个缘分。医生边说边把报告单递给我，我打算把所有检查单留在宿舍，锁在更衣柜里，我没退了宿舍，若有一天课会在中午回宿舍休息一下。神思恍惚了一下午，最后我决定不能自己扛着，晚上回了家，我把检查单给他看，他很吃惊，说道，难道我有问题？第二天一早我跟他去挂了妇科号，一个小时后结果才出来，排卵率 8%。 他看着报告单哭笑不得，医生说没事，条条就能改善，可以回去问问你父母，你母亲没准也是。当天柳三小姐就回了他家老宅，他妈得知他结婚一年差点当场气疯，他喊叫，你是不是学你那两个不争气的姐姐？他反驳，像我姐姐有什么不好，起码姐姐和姐夫们过得很好，他撕心裂肺，你懂什么，他们有能力不用联姻也能独立，你不肯进入你爸的公司，你不联姻将来你怎么办？柳如烟信誓旦旦地说，我老公会养我。他妈妈哈哈大笑，普通家庭的男孩养你，连房都买不起，给你养在防空洞里吗？柳如烟甩出了我们的房本，我老公全款买的，还加了我的名，看看吧，18层132平。他妈翻开了房本，眼睛直了好半天才说，都是他出的钱。柳如烟回应道，就知道你不信，你可以去查我卡里的每一笔支出，你都可以查到。他的情绪立刻回落了下来，面色平静地说，即使他买得起房也不一定给你好的生活。他没再争辩，而是直接拿出报告单的给他。他妈看了一眼立刻冷静了下来，拿着报告单反复看，真遗传了，那这小伙有点倒霉哦。原来他妈也是排卵率低，他和他两个姐姐都是试管而来的，为了得这三个孩子他妈可没少遭罪，一个孩子几百针。当晚他态度好好的来到我们家，给我讲他生子的艰难历程，他对我和颜悦色，我对他尊重有加。初次见面因为柳三小姐的排卵率低，我们相处得很和谐，一点没有想象中的剑拔弩张。他叹道，没想到这也遗传，本想找个联姻对象，幸亏没找，哪个世家都不会让自家断后，吃这个苦也只能自己吃。他妈妈看着我有些喜欢，长得怪好的，难怪他相中你，我也不愿意。我冷不丁的接了他妈妈的上一句，什么？他诧异，我说我也不愿意让自己家断后，什么意思？他妈妈的怒气直肉眼可见的上升，生啊，但我不会去试管，我等着老天给。我郑重的回答他妈妈，胡闹。话开始不投机，他没一会就走了，走之前打量我们的家，你还是很厉害的，能靠自己买下广厦的房子。我不好意思摸了摸鼻子，不是全靠我，但我不能说。柳如烟反复叮嘱过的，他的卡支出每笔都很清楚，他妈查过后相信我真是靠自己，他好意涨我身价，我自是欢喜接受。我给外公打了电话向他说了这事，他动了功夫，半天后说，你们会有孩子的，只是会来得迟些，只是迟些。我心里有底了，迟没事。在那之后我和柳三小姐安安心心的过上了日子，连安全套都不用买了，之前偶尔会用，比如前一天喝酒了怕影响精子质量，现在没顾虑了，既然男生那就不生。他不知道他命里有孩子，只是迟来，我没把找外公算的事情告诉他，怕期待太高会失望。我也没总记着，我才22岁，还有一年才大学毕业，学一本科5年，而且我想把这个时限延长，现在我有老婆有房有钱。柳如烟的小公司运转良好，他每个月也会给家里存点钱，我不写代码了，只写小说，写的比较慢，因为时间不够用，一是实习比较累，二是我们的情感需求和生理需求都很高，晚上时间都被占据，不是聊天就是做运动，周末我还带着他锻炼，我说要到80岁还能睡得动他，他也说那我要加强锻炼了，到了80岁还能被我睡。我发现女人接触了方便后就痴迷了，不过也有变化，结婚一年后每晚都在5次左右，我不知道5年后10年后80岁后会怎么样。18岁上大学，23岁本科毕业，26岁硕士毕业，29岁博士毕业。毕业后我留校了，我给外企投过简历，几家都给了回复，正犹豫时导师问我要不要留校，他申请了一个助理职位，他说什么工作都不如当大学老师高尚，我留了，倒不是因为老师高尚，而是两个假期太有吸引力。柳三小姐的事业做得很稳定，但不是很大，她父母对此也没说什么。她大姐和姐夫做了试管，得了2个儿子，她二姐二姐夫也做了试管，得了2个儿子，家里产业大部分都分给了她的两个姐姐，因为我们不想做试管，她妈便把我们放流了，随我们怎样，我觉得我们自由自在挺好。在我32岁的时候，同龄那间室友结婚了，邀请我和柳如烟参加婚礼，室友工作不错，长得也帅，就是傲气，就是要找条件好的，后来是他妈给他找的一个妈宝女，他起初不愿意，但他妈说那个女的虽是
是农村的，但没有兄弟姐妹，家里要他养的也就是他爹妈。养爹妈天经地义，有钱没钱都得养。况且那两老人身体不错，养他们花不了多少钱。他想想便同意了。约会的时候，他学我去完成自己的梦想。他带那个男生去了海南，东中西线走遍，玩了一个多月。回来后，他相亲对象就怀上了，立刻筹备婚礼。结婚那天，他老婆肚子已经显怀。他端着饮料对我说：“纪伯达，你21岁便结婚，还是和柳三小姐。我们当时不知道，多羡慕你。但现在，我觉得你应该羡慕我，我有孩子了，而你们好像不能生，超级扎心。我感觉手脚一寒，想对他。”他老婆很正经，出声喝止：“你怎么能这么说话？”柳如烟来找我，刚好听到了室友的狂言，他很愤怒，就想冲上去扇室友。我马上冷静了下来，制止了他要扇人的冲动。没有吃席，我就拉着他走了。出了门，我便把室友的所有方式全部删除，没必要再联系了。我弟生活里不需要这样的人存在。但柳如烟情绪有点不好，脸上都是残色。我一看，这不行，拿起手机订票，开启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当晚，我带着他到达我外公家。这些年，每次过年过节我都回，柳如烟也会跟着我回来，但不年不节回来还是第一次。外公很高兴，他让我们多留几天，我们听话留了下来。主要是他年纪真的很大，能多陪几天就多陪几天。这几天，我带着柳如烟到处走，之前回来总是亲人相聚，很少单独出去。这次见过我父母和外公外婆后，我们便疯玩，其实也没什么玩的，但对柳如烟来说还是挺新鲜。尤其是我小时候最喜欢的采蘑菇，柳如烟也喜欢的不得了。扒开树叶就可能有惊喜，有时候是一个蘑菇，有时候是一圈蘑菇。他说太好玩了，比寻宝还好玩。当晚，外公用我们采的蘑菇炖了只老母鸡，把柳如烟都吃撑了。外公每天睡得早，我们散步后一般还会聊天，但当晚不知道为什么精力太足，早早就做运动。一般在外公家我们都很收敛，但那天不知道怎么回事，我也很兴奋，做得很猛。第二天早上，外公对我说该回去了。我以为我们昨晚折腾得太狠，让他听到了，脸霎时变红。外公则说已成，回去吧。我好像听懂又没听懂，没敢深想，怕不是我想的那样。一个月后，柳如烟雇了个经理人照看公司，我和导师请了1年的假。一年后，我们从海南归来，我们人手一只提篮，他的篮子里睡着我们的儿子，我的篮子里睡着我们的女儿。老丈人丈母娘来接站，惊得不行，乐得不行。我们靠自己怀了龙凤胎，平安足月生产。丈母娘对我们的女儿爱不释手，老丈人抱着我的儿子不撒手。他们悄悄说这是自然生的，老天赏的呀。柳如烟有些无语，但也很开心。她提醒他妈可得对纪伯达好点。我丈母娘一听，抱着外孙外孙女更开心了，回头就把名下的两栋别墅给了我。我把好消息告诉了我外公，又给他发了几张孩子照片。我外公给我回了很简短的信息：平静点，还有什么？在我身后看我发消息的柳如烟明白了，乐得跳了起来。我也恍然大悟，老天啊，这日子甜的人发酷。全文完。